你现在收听的是 PiCast， 一个由 PiCon 台湾热血志工组成的 Podcast 节目。在这个节目里面，我们将会邀请到 PiCon 的创始元老来讲股，或是邀请志工讲者来这边跟我们分享学习或是工作中使用 Python 的有趣故事。欢迎大家跟我们一起拍起来。各位听众朋友大家好，欢迎回来 PiCast 第三集，我是思猫。我是 Benson。 对了 Benson， 你还记得你是怎么成为 PiCon 台湾的志工吗？就是我朋友推坑我，然后我就当志工到现在了。那你呢？我是在官网上看到报名成为志工的表单，然后我填表就被邀请进来了。啊，原来有这样子的管道。我以为说大家都是靠朋友内推然后才进到大会里，那个拉下线的概念吗？哦，我真的以为是要透过这样的方式才可以加入到志工团队。好，那看来我对大会的一些运作机制还不是很了解。那相信可能很多听众朋友也没有接触过大会的话，他们也不知道要怎么成为志工，或是志工都在干嘛，对吧？所以我们今天特别邀请到了招募组的组长还有场务组的组长来跟大家分享筹备团队的组成哦。那话不多说，我们马上拉他们加入我们的聊天室吧。好哦。那我们现在邀请到我们今天两位来宾，分别是场务组的 David，还有招募组的 Rex。 那两位都是我们 PiCon 的组长，他们因为他们是比较接近核心的人嘛，所以邀请他们来跟我们分享这些跟大会有关的东西。那首先就先请两位进行自我介绍吧。好，嗨大家好，我是今年 PiCon 的常务组组长 David， 然后目前的话在台湾之星担任前端工程师。对，然后平常就是写程式啊，那当然不会只有前端啊，就是也有在写，有兴趣我也写一些 Python 的程式这样。那第一次接触 Python 的时候，比较像跟蛮多人很像啊，其实就是大学的时候可能修课，对，然后就是要写 Python， 然后就开始接触 Python 的语言，然后到网络上看看各种 Python 的一些套件啊，或是各种奇怪各种分享的东西。对，那目前从应该说，我第一次在 PiCon 这边的话，第一次是从常务组那边开始，对。然后目前在常务组担任组长。OK， 那 Rex 是我们的招募组组长。那招募组其实就是负责招募很多志工，然后再分配人力到不同的组别。那我们请 Rex 来自我介绍一下，就是你现在在做什么，然后你跟 Python 的渊源是什么？好，嗨大家好，我是 Rex 的招募组，今年招募组的组长，然后目前是一个大学生，大二读资工系。那我第一次接触到 PiCon 其实是高中三年级的时候，然后那个时候我就在 Facebook 上面看到，哎 PiCon 我在找资工，哎，然后就跳进来了。然后跳进来，第一次担任志工就跟 David 一样，是加入常务组。然后，我接触 Python 可能跟大部分的人不太一样，对，因为大部分人可能就是学校的课程接触到 Python， 但是我是因为高中的时候要为了参加比赛，机器人的竞赛，然后想说，哎，有没有一个适合拿一些机器人，就是控制机器人的程式，然后就找到了 Python， 然后就开始在网络上找一些资料，然后自己学一些 Python 这样。那我想问一下，就是你是高中的时候可能学校里有一些自然科学相关的竞赛嘛，就是那种机器人竞赛，那有这样有老师带你们一起去参加这样的比赛吗？比较像是社团的性质，然后去校外比赛。那那个老师其实是他的专业是机械，而不是程式方面，所以那个老师可能主要是提供，是教我们一些硬体的部分。那软体的部分就是要靠我们学生自己
学习，然后互相教学相长这样。所以说你 Python 也是就是真的是自己去发掘到有这样子的技术可以用在这样子的场景里面。对，就跳进来到现在。我还蛮好奇，就是像你说你在网络上看到有 PyCon 这样子的大会，就是那你在加入前对这个大会有什么想象，然后实际上当跳坑当志工就是什么样的感觉？想象吗？就我一开始想说，哎，这个可能像是学校的营队啊或者什么之类的，就像学校社团啊然后办活动那样，但是加入之后觉得，哎，不会像学校弄的感觉很像在玩，而是大家都很认真在想要把这个活动办得很好，办得很完整。 OK， 那接下来我们要稍微介绍一下两个组别分别在 PyCon 里面做什么事情这样子。因为其实对于没有参加过大会的人，或者是也没有参加过志工的人，他们可能根本不知道为什么我们到底需要哪些志工，是他们会不会以为说PyCon 只需要一些技术型的志工就好，就大家都来写程式，但其实事实上不一样嘛，就是我们活动里面还是会涵盖各式各样的议题，像是我们会有议程，我们会有场务，然后我们也会有大大小小的活动，像是设计啊或者是注册组，就是帮助大家报名之类的。嗯，那两位要不要就是以各自在大会中的定位跟大家介绍一下你们这个组别都在做什么，然后你们目前有什么样的规划，那就请 Rex 跟我们说一下招募组在做什么。以所有志工们大家一起看到的样子，可能是招募组会常常找就是新报名的志工来可能喝个咖啡，吃个下午茶，然后聊个天，顺便介绍一下 PyCon， 就是看起来很像到处找志工吃吃喝喝，但是其实我们背后最重要的工作是确保整个大会的人力是充足的。再来就是宣导一些 PyCon 的一些组，像是 Everybody Contributes 或者是 COC 这些重要的事项，让新志工知道。并且可能会要求他们要遵守 COC， 那还有一些宣导一些重要事项给新志工们，确保他们就是确保他们的权益啦。对，大概是这样。那再来就是会去稍微追踪一下各个新志工加入各组之后的状况。好，那我相信有些听众没有参加过大会，他可能还不是很清楚说就是像是 COC 是什么，或者是说核心精神 Everybody Contributes 是什么，你要不要趁这个机会跟听众朋友介绍一下？其实 COC 可以在我们官网，就是 PyCon 官方网站最下面看，哎，最下面嘛，反正就是在一个很明显的地方看到，那蛮多项的，但是最主要的宗旨就是我们就是要尊重其他人，尊重你旁边的任何人，然后就大家都是平等的，没有什么位阶，什么宗教、政治，什么都没有。我们要尊重所有人，这样。那再来是那个 Everybody Contributes， Everybody Contributes 其实是源自于美国，就是 PyCon US 的一个文化。那因为一开始办 PyCon 的时候，其实不像现在这么好找赞助商，这么好找一些经费，那就是变成说，哎，大家就是自掏腰包，就是可能等于说是买一张票，然后来参加这场大会。那就是到了现在，原本是叫做 Everybody Pay， 就每个人都要付钱，那到了现在是变成 Everybody Contributes， 每个人都要贡献。那我们的贡献并不只仅限于说要付钱买票，可以说是假设你对开源贡献，可能 Python 啊，或是任何东西的开源就是开源专案有贡献，又或者是来当志工，当然也是一项贡献。那再来就是花钱买票，也是一个贡献。对，那我们会希望每一个人只要来参加这场大会，就是可能要听议程啊，或是享受一些大会的活动，那我们会希望每个人都要至少都要贡献出自己的一份心力。那我们大会的志工们啊，才会
是相对的大会的志工们会提供来参加，来有贡献者，就是相对的福利，相对的一些活动内容这样。嗯，那刚刚其实你有提到说你们在找新进的志工的时候啊，都会邀他们去喝咖啡聊聊天嘛。嗯，那这些志工他们都是透过什么样的管道来就是报名，然后你们去找到他们？嗯，其实很多都是在可能PyCon的粉专有 po 文，然后说，哎，我们有在找志工，然后会有报名表单连接。对，那他们就是填了报名表单，然后进来，我们再去一个一个的先就去看，就去发 email， 然后找大家来喝咖啡。然后也有一部分的人会是在那个PyCon的官网看到报名表单连接，这样报名的。又或者是说，可能是朋友拉入坑的，一个一个拉一个这样。好，那跟听众朋友补充一下 ，COC 全名就是 Code of Conduct， 也就是行为准则。对，感谢刚刚 Rex 跟我们分享成为 PyCon 志工所需的一些管道，还有一些基础行为准则这样子。那接下来我们想要请问一下 David， 就是常务组在 PyCon 大会里面主要是什么样的定位？那你们在大会前都在做些什么事情？因为就是这是一个技术年会，但是常务反而是这个大会志工人数比例占最高的一个组别，所以想请你跟我们分享一下这个组别主要都在做什么。嗯，好，就我自己但从担任常务志工到组长，然后我自己的感觉就是常务组基本上在PyCon年会扮演角色，算是当天具体去实行的这个组别。也就是说，简单来说就是确保大会在这两天的进行方式能够非常的顺利，不会有太多的突发状况。所以基本上常务这边在行前准备就会要考量到很多点，那包含面对的绝大多数来参加年会的是会众，那他们在大会期间可能会遇到的一些问题，比如说可能像餐点部分的东西、动线的指引，然后以及可能现场的有没有 WiFi 等等之类这种东西，常务这边可能会要先去规划、先去安排这些事情。然后另外一方面就是可能也是他年会的有赞助商，那赞助商这一块的话，可能我们要事先帮他们规划好空间等等之类的，这些东西就是在常务在行前之前会要做蛮多的 planning。 因为说是其实出来就是以常务组当天来说，可能大部分可能会众看到我们其实都是比较偏机动性的角色，支援各个方面，反正就确保不要突发状况进行。但我们其实遇到这种状况，其实很多事情是可以在会前就先把它规划好，所以避免到当天发生太多的突发状况这样。那这也是相对其实每个年会刚刚提到，就是为什么常务组的人数这么多，因为其实我们要解决的并不是可能一个既定好的一个 round， 而是除了既定好 round 之外，还会有很多没有想到可能会发生的事情这样子。对，那绝大多数会需要那么多人力，也是因为我们很多事情会需要劳力的方面去做，可能要搬一些器材啊，或者是调整现场的空间啊等等之类的，都会蛮需要付出一些劳力去做事情这样。那我想顺便再问一下，就是你刚刚有说到说现在常务组有很多不同的任务嘛，那我听说你们有分成小队的编制，那你们是怎么样去规划这些编制的呢？好，因为我今年算是第二年当常务组组长，才开始进行这种小队编制的方式。去年第一年当的时候就是非常的混乱，因为那时候没什么经验，然后接手那个常务组长的时候，就只知道可能我看到了常务组要做什么事情，但是没有一个很具体的规划，那是去年啦。那因为经历过一年的时候比较有经验，所以今年开始就是比较有规划性的把常务组的工作分给各个小队去进行，也就是说他们其实工作内容是不太会重叠的。对，多了这个小队的制度，一方面是说让大家的工作量被平均分摊，不像是去年的时候刚开始做，就是每个人都好像没有分得很清楚，感觉自己的职务没有那么的明确，就觉得做起事来很累。那今年其实分得比较明确，就是大家都会知道说，啊，我这个小队其实在做什么事情这样。那一方面来说，就是我可能以前
去年来说，我可能是对所有的常务组组员，今年的话，我可能主要会先去对各个小队长，由小队长他们去把工作量再往下再分下去，这样的话其实彼此会比较知道说彼此在干嘛，然后效率上面也蛮有提升的这样。所以刚刚 David 有提到说你今年是第二年担任常务组的组长，那就想要请教一下，就是什么样的契机让你担任了第二年的组长呢？就是我们每个人平时都有自己的工作嘛，那在工作之外剩余的时间才可以拿来贡献到社群这边，那是你的时间比别人还多，还是说你的时间管理能力非常的厉害？那要不要跟大家分享一下你的动机还有你的管理的方法？先讲那个，就是为什么会从原本的只是一个组员变组长。那时候是我刚刚说，其实跟 Rex 很像，就是第一次接触 PyCon 也是，就是网络上看到表单，然后就填，就想说，因为没有参加过 PyCon， 然后好奇参加 PyCon。然后刚完那一年的志工的时候，那一年其实是也我第一年进去就是常务组志工，然后也没做太多的事情，对，因为那时候可能自己也比较第一次接触志工角色，所以变成是到活动前几周的时候，我才去问组长说可以有什么事情要帮忙做，他的分给我这样。对，然后自从到了那年志工的时候，就是稍微他是比较认识，就是以社群的 conference 来说，就是他们志工方面怎么运作。所以那时候在19年吧，我觉得是19年的时候 PyCon 结束的时候，然后就被组长找去，那一年的组长就问我说，你有没有兴趣想要接常务组组长？然后我那时候其实有点犹豫，对，但是我那时候想说，就是之所以会让我答应的原因，想说这个机会好像蛮难得的，对，就觉得哎，难得有这个机会可以参与更核心的筹备，然后想说可以试试看，对，所以就在去年就是第一年接下常务组组长这样，对，然后所以去年就像我刚刚提到，就是因为第一年接是没什么经验这样，然后经过一年就是被PyCon这边常务这边洗礼之后，就是发现比较有头绪啦，就是你会知道说常务这边的工作其实从一开始筹备到最后实现到最后收尾 ending 大概过程中会发生什么事情，对，然后以至于第二年我想说，既然第一年只是让我感觉有点试水温的感觉去接常务组组长，想说那第二年可以就我理解的部分把它完整具体的去实现，把它这小时甚至在想说再当第二年看看，对，那也不是说自己比较多时间，就我跟应该很多可能参加PyCon志工一样，就大家很多都是工程师，平常本业都是要上班，对，所以也没有说时间比别人多，大家时间都是一样，只是说可能平常像我其实在办公室坐太久，有时候会想要动一动之类，或是多一些跟人的社交，或是跟认识一些 Python 社群的人，想说利用当志工或当不论是当组长之中，其实都是算是 Python PyCon 这边的志工，都有这个机会可以实现这件事情这样。对，那平常怎么样跟工作 low balance 的话，我觉得如果以组长角度来看可能有点不太准啊，对，我觉得可能用我以前可能当志工的角度去讲话，可能会觉得说就你目前你被分配到的工作，你可能要自己去拿捏说你大概多少时间可以完成，我觉得应该就跟平常大家工作可能有点像啦，就是因为还是要以不耽误本业为主，所以你可能会自己去拿捏说比如说我今天接下某一某某某工作，比如说我今天负责整理今年PyCon有什么餐点之类的这种工作，那你可能要自己评估说大概多少时间可以完成，以及你可不可以负荷这个量，对，重点是因为就像我刚刚讲不影响本业为主，因为大家可能有些是学生，有些是已经在工作了，你能够在多少剩下多少时间内完成，这个我觉得是可以主动跟组长或是跟其他组员去沟通的，对，然后其实我觉得比较重要的点是说当你在筹备过程，就像我刚刚讲，比如你接下这个任务过程中，中间如果你有什么需要遇到的问题的话，其实我们这些都是蛮乐意去讨论这件事情，就是比如说你可能在空间，大家都知道学生可能随时会有考试，你可能就没办法帮忙做志工这种事情，或是可能你在工作，你可能今天临时要加班，或者是这阵子专案很忙没有办法弄，对，那我觉得遇到这种状况，其实蛮鼓励大家，其实多在我们派上社区就是这样，就是蛮鼓励大家多
提出来讨论，其实我们大家都可以去协调，因为毕竟志工这种事情就是付出自己额外的时间去做这样。那这边也想问一下，就是 Rex， 因为 Rex 本身是学生嘛，所以那你平常在课业的之外的时间是不是都也都贡献在社群上面？还是说你要不要分享，跟大家分享一下你这边的看法，还有你怎么去做 load balance？ 其实招募组的组成跟其他的组别不太一样，因为招募组组员其实都是其他组的志工，甚至是组长。那其实大家除了原本的工作以外，还有自己组内的事情，然后还会来帮忙。但是我必须讲，真的蛮感谢组员们，对，可以跟就是可以互相 cover， 因为其实我们蛮常做一些事情的时候，比较常会是可能是在那个 Discord 上面把事情丢出来说，哎。可能因为我想要在这个时候办一个见面会，那有没有人可以帮忙，就是帮忙 handle 这一个 event？ 那其实蛮常都会有组员跳出来说，哎，我可以负责这样。所以招募组其实比较像是大家会自发性的去，就是处理一个的事件这样。那而且组员们都可以，其他们都可以独立处理完。一个事件，不太需要组长去特别盯组员们，或是去就是去做一些追踪啊什么的，就大家都可以独立处理完。所以我必须讲，我蛮幸运的，就是我可能在学校考试的时候，期中期末前的一段时间，可能不太能就为了准备考试，所以不太能处理就做排抗处理排抗这边的事情。那组员们都可以。帮我处理完，对，他们都可以独立帮我处理完那段时间的事情，这样。欸，那我好奇问一下，就是听起来招募组战力都非常强大，那你自己觉得你在当志工，就是招募组志工跟当组长的时候，就是感觉有什么不一样吗？其实我觉得在招募组志工跟组长做的事情是一样的，只是可能组长会需要做多。可能多一两件事是帮忙，就是做一些决定啦，就可能有一些比如说日期或是时间或是某一些决定，可能就是大家僵持不下的时候，就可能票数都是一样，那就是由组长去决定说，哎，要怎么做这件事情。听起来就是组长担责任。对。那我这边也好奇一下，就是因为两位都有担任过常务组嘛，然后 David 也是第二年，那我想问就是你们未来如果再继续参加 PyCon 的话，你们会想要参加什么样的组别？那 David 先讲，我看你跃跃欲试。没有，在思考。还是说不好意思说？其实常务组当了两年，发现就是今年来就是在整合的过程中，其实都到目前为止都还蛮照我那时候预想的，就是去年累积那些经验预想的方向，该比较具体上是怎么去执行这样。然后如果说之后想要跳到别的组，其实我还蛮想去赞助组之类的，因为我觉得好像那边好像可以接触到厂商，好像比较好玩一点。OK， 那 Rex 呢？有没有什么其他想要参加的组别？应该会跟 David 一样会想去赞助组试试看，或者是议程组帮忙就是编排一些活动之类的吧。然后也会想去开发组贡献一些 code。 好，那我这边有个给 Rex 的问题，就是像我们有很多不同的组别嘛，那为什么会需要就是特别有个招募组，就是来帮忙招募志工，而不是各组自己招募志工。对，这个问题我也想问，因为我自己参加志工的时候也不是透过招募组进到。但是我相信招募组也是非常的有那个它的必要性，那请 Rex 跟我们分享一下。其实招募组一开始是2019年才出现的，因为那个时候的主席太强，
他觉得说，哎，原本其实就是各组的组长去找他们那一组的志工，好像就是因为就是各组组长找，那因为都是找认识的，所以比较不好传承下去。那如果说是透过招募组去找一些新血进来，那他是就是一个独立的个体嘛，然后他加入那个组别之后，慢慢融入那个团体那个小组，那他可能渐渐的可以当成一个火种啦，然后就会把那个组别的文化，那个组别的一些方式什么的，把它继续传承下去，而不会可能说都是组长找认识而来，那可能那个组长渐渐的淡化，或是渐渐离开这个组织之后，那其他他认识的人也可能渐渐的开始就是在这个组织中淡化了。另一方面也是让组长们没有那么大的压力，因为组长们可能平时工作，那又要处理派抗的事情，那他们还要去找他们组内的志工，对他们也是一个负担。那就是多成立一个招募组，可以减轻他们的负担，那也让派抗整个组织必须传承下去。那就是因为我自己同时也兼就是 FB 粉专的小编，那小编其实常都会收到私讯，就是会有人说，哎，他在官网上填了表单，可是好久都没有收到回复。那帮大家问一下，就是这个流程大概会是怎么样？然后大概比如说他填了表单，可能多久以后会收到回复？我先讲招募的流程好了。其实我们一开始，志工填了表单之后，会由我们就是招募组的伙伴去筹备每一次的见面会，然后也有可能线上或是实体的。那招募组的伙伴会先看有谁填了表单，那因为我们表单里面有一个问题是说想要加入什么组别，那我们可能会先按照时间，就是当次见面会的时间来去看说那个时间适合找什么样的人进来。可能像是比如说像是刚开始筹备的时候，会需要一些议程组，会需要一些赞助组的伙伴进来帮我们找钱，然后规划活动。那如果越接近会期，我们会找越多的常务组的伙伴，要不要来帮忙就是可能会期间大会的一些事务之类的。所以我们会按照那个会先去从各个新进志工报名的组别去稍微过滤一下，看要找谁。那再来另外一个，就是我们如果有填过表单的人可能会发现，哎，我们最后一个有问说，就是你希望是以什么样的角色来参加这个大会。其实我们就是想要这个问题，其实是我们刻意设计来就是过滤一些想要认真参与志工的人。那越认真填写这个这一栏的人会越早被我们接触，因为我们会觉得说，哎，这个人是很用心想要参加这个组织，所以我们会希望说，哎，早点找他进来，那参与派抗的筹备，又或者是让他认识一下派抗，也同时让我们认识他。所以如果那一栏有填写的很随便的话，会被我们稍微往后排一点，会比较久才能收到回复。对，大概是。OK， 那所以说透过表单，如果越用心的话，就越容易被提早询问，然后加入到志工团队里面嘛。那所以我还想再问一下，就是因为现在其实已经五月底了，那距离我们大会实体活动大概剩下3个月的时间，那就是以招募组这边来说，目前还有在招募什么样的志工？目前我们现阶段我们的主力主要会是找就是协助当天乘务的宿务志工，再来另外一个更重要的就是找当天帮会众帮讲师帮大家拍美美的照片的记录组。以目前来这个时间来讲，可能就是各个组别的人力都算是饱和了，所以现在主要是找记录组跟常务组的志工。好，那刚才有提到宿务志工，那我们可不可以请 David 来讲一下，就是对宿务志工有什么样的
需求或什么样的期待，然后 大概会做些什么事情？基本上数务志工就是主要是对象化，是给可能你没有办法参与前期的规划的人。那你可能活动当天你想要来参加PyCon，那可以透过数务志工这个管道加入当PyCon志工这样。那数务志工在当天的任务其实我们会在前一天场部的时候其实会给数务志工训练，那基本训练就会告诉他说在大会当天他们可能会要处理的一些事情，以及大会当会场的一个动线，主要都会是看到时候哪一个区块需求人力会需要的时候去安排数务志工去帮忙这样。比较偏有点像是机动性的角色在大会那两天，但当然能力上面就不会要求说可能你要会什么会什么不用。其实我觉得这种事情蛮像新手村的概念啊，就是我一直把场务组定位成就是志工新手村，基本上不太需要什么能力限制，不用说我要会什么会什么不用，就是只要人有人有人在就可以。对，所以说起来其实对于第一次参加 Python 社群或是想要了解 PyCon 大会的人来说都蛮适合先从数务志工做起。对对对。那刚有提到说就是今年的实体大会有可能有机会举行的话，最近大家都知道疫情的关系，就是我们虽然说现在 PyCon 我们的举行的时间比较后面，比较不会受到现阶段的影响，但是我们也有看到陆续有一些不同的年会的消息，像 CCon 的延期，然后 CosCup 也还在观望嘛。那因为思猫同时有在 CosCup 那边担任志工，思猫也可以跟我们说明一下就是另外一个大会的规划。 CosCup 这边的话其实就是密切的留意中央指挥中心的各个防疫情的更新，那我们目前大概是到6月20之后会决定今年的大会是会实体举办还是会转成线上。对，那我知道 David 也有很多防疫相关的规划，你要跟大家分享一下吗？ OK， 好。然后因为今年大会目前预计时间是在8月21、22，然后其实应该说从去年PyCon 筹备到现在到今年筹备今年 PyCon， 其实我们一直以来都是一直在 follow 政府那边 CDC 或者是学校方面，因为我们场地是用学校方面的一些防疫的规范，对，以及可能中央政府可能有一些临时的防疫的法的一些要求，就是会 follow 他们的最新的方向去执行这样。那因为刚好现在这个时候录音的时候就是现在疫情其实还蛮可怕，对，所以我们原则上还是会希望大家是在安全无虞状况之下去参加 PyCon 年会。对，那目前有在评估说今年的进行方式，那应该会在大概两个月前会公布这件事情。对，就是会确定跟大家讲说可能今年 PyCon 会是延期或是以线上方式来举行这样。那如果可以有机会，当然我们会希望可以实体的举行。那防疫这一块其实常务组这边一直都有一套流程带走，包含就是可能会要求每个会众在事前都要完成健康声明书，然后当天的话会确认身份体温，这些都是正常化，然后就会要求会众在会场期间是必须全程佩戴口罩。对，然后进入会场期间就是请大家可能要保持社交距离。对，那 PyCon 这边能够做的准备其实包含就是在场地部分，我们在筹备前在场部的 前一天场部以及每一天的活动结束之后，其实我们都会进行场地的消毒，各个桌椅啊、门把啊那种的，就是我们都会全程用酒精去消毒这样。对，然后包含在用餐区我们会尽量多放防疫隔板，就是确保大家是在一个安全的状况之下参与今年的年会这样。好，谢谢 David 的分享。 OK， 那就是如果我们今年要用线上的方式去举行的话，有没有什么特殊的做法？因为其实前几天我跟我们议程的人开会的时候，他们有提到最近很红的一套线上会议软体，可能很多人都已经用过，叫做 Gather 点 Town， 然后它上面就是可以用虚拟的小人物在地图上面走来走去，那我们也可以在上面去规划一些小型的会议室等等，这是题外话，但是
说不定连这个会议室的场部都要交给场务主任来协助。我觉得如果用那个话，可以给大家自己去规划，就是你想要这样更自由吧，可以让来参加的人，就 everyone contribute， 你可以规划你自己想要听医生的空间也不错。那我们还是希望可以用实体的方式来进行我们大会了。好，那最后的最后，你们有没有什么想要再趁这个机会来宣传，说有新的志工要加入到我们的PyCon 大会里面，就是像事务志工或者是其他不同的志工招志工嘛？其实我们一年四季365天都在招募志工啦，只是可能会先被冷冻起来，然后明年再叫你过来帮忙都有可能。对，但是只要有想要参加志工，大家都可以赶快报名。OK。那你们要不要用一下你们自身的例子来推广，就是你们也都是从接触 Python 然后再参加到社群成为 PyCon 志工，就是用你们自己的例子来推广，让更多人一起来加入这个社群。 David， 用我自身例子的话，可能是说比如说可能你写 Python， 那当然可能你自己写，可能总会除了可能你看线上的教学啊，或者是官方文件这种等之类，可能会需要找更多人跟他们一起分享你自己的开发经验，或是从别人身上学到比较多的一些作品啊，或者是一些有趣的一些想法。那刚好其实 PyCon 是一个蛮棒的一个机会吧，就是你可以利用这个场合，不论是你是以会动身份参加，或是你是以志工角度参加，其实你在这个 circle 这个圈里面，你可以认识到很多的大神。对，就是不限制于说可能你在哪个组就认识不到，不会，就是每个组里面其实大家会来这个当 PyCon 志工，其实都对 Python 有一个 connection 在，所以就是可以去认识很多的人，然后可以跟他们不论是可能除了筹备年会之余你可以学习到很多你可能想要了解的一些技术等等之类的。对，然后刚好利用这个志工的机会，是因为你可以更频繁的跟这些人接触到这样。对 ，OK， 那 Rex 有没有东西要分享？那我蛮鼓励学生们来参与像 PyCon 这样的开源社群，但不仅限 PyCon 啦，对，就是各种开源社群，我都很鼓励学生们来参加，因为可能越早就是接触到外面的世界，才会发现这个世界多么的可怕，不是啊？就是越早接触到就是开源社群里面的一些工程师啊，或是一些大神们，才会知道说，哎，原来 Python 啊，或者是其他东西，并不只是学校教的那样而已了，而是可能有更多的应用、更广泛的例子可以去学习。因为其实蛮多学生都会觉得在学校上完 Python 的课程，都会觉得说啊 ，Python 就是这样，就是那样啊，拿来写 AI 啊，或是架网站之类的，但其实可以有更多的应用是在学校看不到的。OK， 那因为我也是到了，就是可能加入 PyCon 实际上听了 PyCon 的议程之后，才知道说，哎，原来 Python 有这么多这么广的应用存在。对，是我在学校里面完全没听过、完全没遇到过的东西。OK， 谢谢两位跟我们的分享。那我们今天就是也收获了蛮多两个组别在 PyCon 大会所做的贡献。那我们今天节目就收在这里，谢谢大家，谢谢大家。哎，我觉得这一集的内容比想象中的还要丰富哎。怎么说？就听了 David 跟 Rex 的分享啊，除了我觉得更了解不同组别的志工在做些什么之外，就是我也回想到我自己就是参加志工的初衷，觉得还蛮有趣的。哦，所以你当初是到底为了什么而加入 PyCon？ 其实我是来还债的。你要不要跟大家分享一下？这是一个 long story， 有机会再跟大家分享好了。那希望这一集的内容就是对听众朋友也有帮助，可以更了解大会志工在做些什么，然后欢迎你来参加社群。
但我也想了解一下 Benson 为什么下班这么累还要当志工，你应该也有你的理由。当然是因为觉得好玩啊，然后就脑冲其实我就觉得好玩所以我就脑冲了，但有时候会有点后悔，就是为什么要接这么多事情，但是花了很多时间在这件事情上面之后，你还是会得到蛮多成就感，回头看会发现自己做了很多事情，好像自己是超人一样，为什么可以做那么多一般人没有办法完成的事情。那当然另外也是因为可以认识很多厉害的人，而且我觉得大家一起有个共同目标很有归属感，所以来参加不只是贡献，还可以有找到志同道合的伙伴。另外我自己觉得就是来拍抗有个我觉得还蛮不一样的点，就是拍抗的气氛就是让我可以做很多不同的尝试，比如说像今年忘了是谁一开始先提说来弄个 podcast， 然后我们就有了 podcast 这个节目，就是我觉得各种点子跟火花就是很容易被实现的那种感觉，那让我很兴奋。好，那最后还是要跟大家补充一下我们大会的现况。好，因为这两天北部已经宣布三级管制要延长到6月28号了嘛，所以说其实大会已经在研拟要把议程改成用线上的方式来举行。那至于什么时候会确定，还有就是线上形式会怎么举行，请大家密切注意粉专的公告，一有新消息我们会随时更新给大家。那相信大家端午节应该都很归心似箭，不过还是呼吁大家尽量减少移动，保护自己的健康，希望大家都待在家里吃粽子就好。那我们下次见，拜拜拜拜。